在一块交流呢，有的时候就难免互相对比一下，谁的这个宗派修到最后的这个功德利益更殊胜。当相比较果德受用的时候，大家看看比不出来，都差不多，因为最后都成佛嘛，成佛的果德受用都是平等的。说当比较各个宗派修行利益的时候呢，差不多少，都很圆满。所以就看不出来哪个法门殊胜。那这个时候呢，有一个法师就提出来，我们不要比修行之后的果德多么殊胜，我们看看每个宗派摄受众生的范围哪个最殊胜。从众生角度一比这下子可就比出来了。第一个，禅宗要上上根性，那上中下根、上中根性以下的都没份，所以他摄受的众生范围很小。那经教的呢？经教的是中下根性的，学经教就不行了，就很困难了。比到净土法门了，净土法门就找不到一个人不能修成的。所有众生走到净土法门都能够成功，而且怎么成功呢？平等成功。然后同学们看这个上联，大路一条，到此齐心向上，大家就明白了。这条大路是净土法门，谁到这个地方谁成佛，人到这个地方人成佛，畜生到这个地方畜生成佛，恶鬼到这个地方恶鬼成佛，地狱众生到这个地方地狱众生成佛。这个叫做齐心向上。诸位同修，我们现在大家注意听，我念一声佛号，大家千万注意听要听清楚。我现在要念了南无阿弥陀佛。没听到的同修请举手。都听到了，我们平等往生，平等成佛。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法门不靠自力，你修行好也平等，你修行不好也平等。普贤菩萨在我们这个地方坐着，也跟我们一起念阿弥陀佛，平等。行超普贤登彼岸。同学，你想想念佛的功德利益殊胜不殊胜？我这个业障这么重，不要说功德了，我修福都不会修，我都不认识什么是福田，我怎么修福啊？但是我就这样的，台上法师你念了一声阿弥陀佛，我就听到了，就跟阿弥陀佛平等了。就跟诸佛平等了，你敢不敢相信？从我们自身角度讲，真不敢相信。从佛那个地方看呢，相信。所以净土法门是从果向因，通途法门是从因至果。所以大路一条，到此齐心向上。假如我们这个讲堂里面墙角有个蟑螂，刚才我念佛的时候也听到了，平等跟我们一起齐心向上。我跟大家举个比喻，你比如说现在有一个人身体很好是全世界骑自行车冠军，跑步冠军。好了，现在他跟我一起坐飞机到北京去。那同学们想想，他因为他跑得比我快，他会不会比我先到北京啊？
他如果靠他的自力呀，他还没有我先到呢，我比他先到，他跑着去。哎，他也靠飞机，我也靠飞机。他在飞机上跑再快也跑不出去飞机，那跑快一点掉下去了还危险。哎，所以他也老老实实的在飞机等我们一块儿到，想快也快不了。哎，同时还有一个我们说年纪比较大的老头，他跟我一块儿去，他走路有点费劲，他跟我一块儿上飞机，他会不会比我晚到啊？也不会。比我健康的，比我有力量的，对不起，一块儿到。比我体力弱的、行动缓慢的、障碍重的，没关系，一起到。你看这个法门多好啊！所以，当我们走到阿弥陀佛这个位置的时候，就大路一条，到此的时候，那就是佛在《无量寿经》上说的话：心不功高，意不下劣。你自己业障重，你也别自卑；你修行好，你也别傲慢，全不靠自己的力量，全仗佛力往生净土。然后同学们，你看你走进净土法门，大家是不是容易六合敬呢？以前我这个人业障很重，我会跟别人比谁有修行。比不过人家了，我就嫉妒。但我嫉妒心是有，但没那么严重，不会去陷害，但是会嫉妒。现在一看不嫉妒了，心不功高，意不下劣。一念阿弥陀佛，平等平等。过去有个老和尚，有个信徒问他，师父啊，你念佛灵啊，我念佛没有你念佛灵啊。同学们想想，这是什么观念？通途法门的观念。而特别法门不是这样的他说的话是这个手。我们学明白了，念佛要用这个手，往生要靠这个手，跟别人相处的好要靠这个手。所以我们两个手要配合，合作一块我们的合掌合作一块但是论往生的时候要分开，我就靠这个手往生。所以老和尚就告诉他，我念阿弥陀佛，3岁孩童念阿弥陀佛，功德是平等平等。所以这一句同学们听明白了，你看下一句你明白不明白？好山四面归来，另眼相看。好山代表什么呢？代表其他法门。每个山头有每个宗派。你看天台山是天台宗，五台山是显首宗。所以你看，在中国有很多名山呢，庐山是净土宗，而祖庭呢，好山四面归来，来什么地方？来到灵岩山灵岩山是专修净土。来到这个地方呢，最重要的就是后面这4个字：另眼相看。同学们，我们学了这4天，你对念佛人，对念佛这个法门，是不是要另眼相看呢？我2只眼睛，一个眼睛是通途法门，一个眼睛是特别法门。你不能用通途法门的角度来看特别法门，一看你就不能往生了。为什么呢？一看你还有烦恼，你还有妄想，你还有业障，你不能往生。我用特别法门一看呢，你能往生。为什么呢？不靠你自己的力量，完全靠佛力。你用这个手去分析就错了。所以要另眼相看。蕅益大师在《弥陀经要解》里面给我们来一个另眼相看。
说这个念佛人呐，是个什么人呢？藕益大师说了8个字：一切俱非，一切俱是。这个话翻译过来就是什么说你什么都是，也什么都不是。所以不可思议的人。好比说你念阿弥陀佛了，说你是佛吧，不行，你有妄想；说你是菩萨吧，你有分别；说你是阿罗汉吧，你有执着；说你是凡夫吧，你一生成佛，什么都不是。那反过来呢？说你是佛吧，也对，念佛时就是成佛时。说你是菩萨吧，也对，佛号里面没有尘沙烦恼。说你是阿罗汉吧，也可以，阿弥陀佛名号里面没有见思烦恼。说你是凡夫吧，也对，烦恼一大堆，又什么都是，又什么都不是，那就没有这个名词加在你身上了。所以要另眼相看。你看这个人没有什么修行，你可别瞧不起他。他一旦遇到阿弥陀佛了，信受阿弥陀佛了，假如你不信，你不如他。我跟同学们做个比喻啊，你家里如果常常播放念佛机或者念佛的光碟，你家里的蟑螂菩萨、老鼠菩萨听着这个念佛机，挺专注的听，常常听，他往生了，他做佛了，你听了你不信，你去求别的，不求往生极乐世界，你没往生，那蟑螂成佛了，你还得搞六道轮回，所以那个蟑螂一切众生只要遇到好的缘分，那对他就要另眼相看。所以同学们，我们以后见到这些其他道的众生我们都供养他一声阿弥陀佛名号。我们在路上看到流浪猫了、流浪狗了，我们都大声给他念一声阿弥陀佛。别人认为我们头脑有问题，没关系。我们自己知道我头脑没问题，我念佛就跟他结缘他有耳朵听到了一声，他就能往生了，他能往生了，但他不知道。你像我们出家人在大街上走，我去印尼的时候，在印尼的一个旅游景点，许多印度的这些小朋友是马来人还是印度人，我也分不清楚。看的不是华人，看到我们之后他竟然跟我合掌念了一声阿弥陀佛，善哉善哉。我这个时候才佩服阿弥陀佛太厉害了，连他们都知道阿弥陀佛善哉善哉。我就请我们随行的新加坡同学用英文问一问，他怎么知道阿弥陀佛善哉善哉呢？一打听才知道，原来他们看了《西游记》那个电视剧。他们自己不知道，他念了这一句他能往生的，他自己不知道。他念了这一句之后可能这一辈子都没有机会再念，所以他没有往生。所以往生极乐世界不是说你念一声佛号你已经往生了，以后就不用念了，不是。你念一声佛号，你已经能往生了，但是你要不要去，就要看你以后接着不接着念。所以我告诉同学们，在座诸位同学都已经往生了。我今天告诉你的这个事实，你这辈子都不要忘了，你就真的去了。假如你忘记了，不要去了，改变主意了，不是阿弥陀不让你去，是你改变主意了。
那有些同学说了，哎呀，法师啊，我现在知道啊，但是万一我临终昏迷了，不知道了，还能往生吗？同学们记住，在你知道的时候，只要不改变，临终昏迷了，不知道也能往生。怕的是什么呢？怕你知道的时候改变主意了，不要去了，那就没办法了。这句话我说的是有根据的。谁说的？藕益大师讲。藕益大师说：“平生信愿持名，就是你生活的好好的时候啊，你就信愿持名。临终定生净土。啊，所以你临终的时候肯定往生。假如说昏迷了不能往生，祖师会告诉你，临终定生净土（括号昏迷不行）。那祖师一定会讲。那祖师为什么不讲呢？阿弥陀佛没讲。阿弥陀佛说：“七人临命终时，与诸圣众现在其前。”假如这个人昏迷，阿弥陀佛说不接的话，会告诉一个括号：“七人临命终时（括号昏迷不接），然后我与诸圣众现在营前啊，不会。”所以同学们，我们活着的时候好好念，不要老想着我万一临终昏迷了，万一那样了，你想那个干什么？想的东西留在这边。我往生是这边，你往这边想什么？你这边怎么用力都不在这边嘛，它分开的嘛。我往生是这边嘛。所以你临终的时候是昏迷啊，是颠倒啊，你别想那些。你现在就想着阿弥陀佛，就是我能往生的意思。所以我看阿弥陀佛的像，看阿弥陀佛的圣号，我把它翻译成阿弥陀佛对我的意思就是：世盖时，你我就是你往生的保证。我是谁？阿弥陀佛。就这尊像就是我往生的证明。这个佛号就是我世盖时能往生的证明。你叫张三，你把我的名字改成张三。阿弥陀佛对这个法门是平等接引。他叫蟑螂，把蟑螂贴上，蟑螂往生；他叫老鼠，老鼠贴上，老鼠往生。到此其心向上。所以不管什么样的众生走到这个位置上来，好山四面归来，他修学其他法门，到最终一定归到净土法门。为什么呢？因为修成功了之后啊，他证得法身了，普贤菩萨会导归他来。我们就不要等着普贤菩萨来导归了，现在就上船吧。叫极乐有归舟，这个船就是六字洪名。所以同学们，你不要担心你临终的时候，你现在想好了，最担心的是我现在能念你不念。这活一天念一天。我做事情的时候能不能念呢？假如做事情念了，能把事情做好，就念着做。假如做事情一念佛就做不好了，把符号放下，把事情做好再念。所以这个法门多方便呢。所以这是第二副对联，下面我再跟大家讲第三副对联。第三副对联呢就不太那么明显，但是我跟大家一解释呢就明显了。同学们准备好笔，我要念第三副对联了。观大海者难为水。观是观想的观，观大海者难为水。下一句，物自心时不见山。物
觉悟的悟，自是自己的自，悟自心识不见山。好了，我跟大家解释同学们你自己看看能看明白吗？观大海者，大海是什么？你看后面对的是水。同学们想一想，长江水、黄河水、洞庭湖的水是什么什么水？最后流到什么地方？都归到大海。那同学们知道大海是什么了吗？这个就是大海，这边就是水。大海就代表特别法门，就代表阿弥陀佛；水就代表通途法门。通途法门是因自果，净土法门是从果向因。观大海者难为水。当你得到大海的时候，我跟同学们举个比喻，长江水流到大海里面叫什么？是不是叫大海水啊？不能再叫长江水了。黄河的水流到大海里面叫什么？长江水、黄河水流到大海里面，你能分清楚哪个地方是黄河水，哪个地方是长江水吗？融成一片。同学们，你到西方极乐世界了，你跟阿弥陀佛融成一片了。你叫张三，你到西方极乐世界还叫张三吗？叫张三是什么呢？同学们看《无量寿经》第18品，随余方俗是随着他方世界的这个俗念观念来讲，你叫张三，其实你不是张三了，但你也是张三。一切俱是，一切俱非，怎么讲你呢？不能讲阿弥陀佛吧。到阿弥陀佛这儿来了，什么话都不能往里插，什么知见、什么观念都不能往里掺杂了。叫观大海者难为水。另外一个意思就是，我们走到阿弥陀佛这儿来之后你还愿不愿意再靠自己那点力去成佛呀？当你知道飞机能飞到北京的时候，还有哪个同学愿意走步走到北京的？除了有一些业余爱好的人，正常办事情他都会坐飞机去的。现在同学们假如要去北京，有几个同学是骑脚踏车去的，还有驾到自己家的私家车去的。头脑正常的人，都会坐飞机去的。所以我们这个观大海者难为水。当你得到最好的东西的时候最适合你而且圆满的又容易的东西的时候，其他难的东西你自然就放下了。你像蕅益大师，蕅益大师认清这个法门之后写了一段话，劝我们的，我给大家背一下。这个大家不要记了，太长了。不参禅，不学教。你看蕅益大师说这个话可以，他参过禅，他学过教，然后告诉我们，不参禅，不学教，弥陀一句真心要。不谈玄，不说妙，数珠一串真风调。蕅益大师知道之后，不跟别人谈玄说妙了，好好念佛吧。任他讥，任他笑，别人瞧不起我，这个人就会念阿弥陀佛，比其他什么都不懂。任他讥嫌，任他笑话，念不晨曦亦不掉。我念阿弥陀佛不会念着念着睡着了，也不会一边念佛一边胡思乱想想别的。想别的就靠别的，不靠别的不想别的。就念不晨曦亦不掉。请君同上慈悲照。
啊，请你同上阿弥陀这条大慈悲的大愿船。啊，悬之莲藕以标明，请君同上慈悲照。啊，你才知道啊，西方极乐世界你已经登临注册了，有你的份了，所以你赶快上吧。所以走到这一步的时候啊，其他的你就不愿意再去搞了，不愿意再去搞，就是不愿意再为自己搞那些事情了。但是为别人搞可以，为别人搞就是和尚不作怪啊，为别人搞让他接引他用的，我自己已经到了。那物自心时不见山，大家知道什么意思吗？这个山就代表灵岩山，灵岩山就代表净土法门的特色。当你悟自心的时候啊，在这边悟的时候啊，你就见不到这边了。你用通途观念来修行，你就看不到净土法门的殊胜。你用通途的观念来衡量净土法门，你就会看错，你就会走岔路，走岔路就难了。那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就是10000个念佛人里面难得2、3个了。所以同学们不要走到岔路上去。岔路是什么？在你自己这边悟自己的心清净不清净，有没有烦恼，有没有妄想，有没有分别，有没有执着，悟了半天发现什么都有，完了，去不了了。不要在这边悟，不要在这边悟干什么呢？老实念这边的阿弥陀佛，这就叫放下万缘，老实念佛。同学们，这句话一定要解释清楚。很多人不会听，哎呀，放下万缘，老实念佛。所以在中国很多年轻人就跟我讲，法师啊，我现在不能念佛，我现在事情很多，我年纪大了，退休了，万缘放下了，我在念阿弥陀佛。我说这到你什么时候能放下？啊，有一个老居士说：“哎呀，这回我可终于放下了，退休了，工作退休了，孙子来了，孙子出生。哎呀，照顾孙子比工作还忙，半夜还要起来啊，洗尿布啊，还要换尿不湿啊，哎呀，事情可多了。啊，这一照顾孙子啊，比工作还忙。啊，孙子太可爱了。”孙子很难放下的，啊！我说那你什么时候念佛呀？等孙子小学毕业的吧。孙子小学毕业80了，等孙子搞对象的吧，90了。孙子结婚了，100了。再等一等，重孙子又出来了，什么时候念佛呀？所以那个万缘放下呀，有很多人误会了，什么事都不能干了，完了我才能念佛。人在这个世间没有没事的时候，好不容易没事了，自己还要找点事干。所以我告诉同学们，什么叫放下万缘？我不告诉同学们，同学们知不知道什么叫放下万缘？不知道我就说了啊，南无阿弥陀佛，这个就叫放下万缘。什么叫清净心？南无阿弥陀佛。这个时候你要找佛呀，人家问你找卫生间的时候，你找佛了，这个时候你不找佛了，这个时候一定要找阿弥陀佛。这个事情是我们办不了的事情，一定要靠佛。所以悟自心时不见山。所以你往生的时候啊，不要在这边找答案，这边就是没有答案，在这边人人都能找到答案。所以同学们，我这3副对联介绍完了。介绍完了之后啊，这3副对联你不一定每副对联都取。你可以取第1副，或者取第2副，
前面2幅第3幅也不错你遇到书法家呀，或者有一些法师写字写得好的你请他给他写毛笔字我不会写字，要不然我就给大家写写，我的字太难看了你请一些会写字的人给你写一幅挂在家里有人会来问，哎呀，你这什么叫劳尘修净土平地上羚羊？你就给他解释你按照净土法门的判教思想来给他解释物自心直不见山，观大海者难为水还有点禅的味道你让他去参一参，参不明白我就告诉你什么意思。家里面挂一幅字画，用我们世间话讲，你家的风水会越来越好家里面挂字画就显得你有文化文化气息家里面挂这个字画，你家肯定风水好。为什么？因为一看到这个字画，你就想到我能往生了你想到我能成佛了，那风水还不好吗所以你遇不到书法家呢，你就靠电脑选一个字体给它打印出来，裱在家里面。这真是一切诸法的心要。印光大师文超的精髓就是这3副对联。同学们以后有机会到灵岩山朝山，你肯定朝得很有感受，因为这3副对联你知道是重点的你看到之后更亲切其实同学们看明白这3副对联灵岩山你真的已经去过了，印光大师你也见到了，这是印光大师的心。同学们，阿弥陀佛的心你见到没有？没见到，我现在让你见到，我先让你听到。南无阿弥陀佛，你念的时候得到阿弥陀佛的心髓。阿弥陀佛的心髓就是万法的核心，原始点之所在。找到原始点了，你就念这个原始点，成佛的原始点你们看那个光点是健康的原始点，我现在给大家介绍的是成佛的原始点。最后还有一首寄颂，这是印光大师灵岩山的护牙亭有这样一首寄颂我给大家一边读先读一遍，然后简单解释一下，我们时间就到了。巍巍丈六，风清月白。这是形容谁呢？形容释迦牟尼佛。我们要不忘本师的恩德，不忘老师的恩德我们的导师净空老法师的恩德，我们不能忘记。不能忘记本师释迦牟尼佛的恩德。巍巍丈六，风清月白。陆地弥天，高瞻远瞩。陆地弥天就是我们这个娑婆世界，一片雾茫茫看不清谁能看得清佛看得清。所以我们要站得高才望得远。我们学讲经的时候，老法师一开端就告诉我们，踏着毗卢顶上行，就站在巨人的肩膀上看得更远。同学们，我们是不是站在巨人的肩膀上，站在阿弥陀佛的肩膀上看得更远？你就把整个佛法看清楚了，你就找到真正的原始点。三界无安，众生随乐。在我们这个六道里面，哪一个众生乐呀？没有一个乐的。一手长锤，大千遍覆。一手长锤，你看，这首偈颂开端是释迦牟尼佛，结尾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手锤，一手长锤，锤在什么地方呢？
大千遍覆，有众生的地方就有阿弥陀佛的手。现在我再耽误同学们几分钟，我跟大家介绍一下阿弥陀佛的手和莲花。同学们，我们看阿弥陀佛的佛像，你看手上是不是有一朵莲花？大家知不知道那个莲花在什么地方？同学说了，那么在阿弥陀佛手上吗？是在阿弥陀佛手上。还在什么地方？中峰禅师告诉我们什么？一从佛像舌根念。中峰禅师没有说从一根念，从舌根念。然后是什么呢？不觉花随足底生。阿弥陀佛那个手上的莲花在你脚底下，你不用低头看，看不到的。为什么呢？中峰禅师说不觉，你是觉察不到的，但是它真的在你脚底下，所以你就不会堕落呀。所以同学们以后看到阿弥陀佛的佛像就知道了，这个手长垂是接引，这个手是什么呢？到西方了。所以同学们，当你念阿弥陀佛的时候，你脚下有莲花。同学们，这个事实要看得很清楚。所以同学们，你肯定往生。你天天在莲花上，到最后一下昏迷了，也昏迷在莲花上。肯定能往生。但是你平时要一直在莲花上，平时不要把阿弥陀佛忘了。天天别忘记阿弥陀佛，有时间就相续称念名号。那这四天的时间，很快到这个地方圆满了。跟大家简略的介绍印光大师净土判教理念，希望同学们能够明了。明了之后，我们就同生极乐国。剩下的日子我们就多带一点人去。最后我们祝愿每一个同修往生已经有把握，再多带一些同修同生极乐国。谢谢大家的支持。